阿波罗新闻网独立、敢言、新颖，放眼看世界，展望新中华。石家庄这事儿还能洗？是不是恐怖过头了？淄博不明气体致咳嗽呕吐，当局称催泪弹被质疑。欢迎收看阿波罗网热点直击。今天是9月26号，星期四。我们每天发布6到7个视频，同时也会把通知发在副频道的社区，请大家订阅我们的主频道和副频道。下面请看详细内容。石家庄这事儿还能洗？是不是恐怖过头了？这个热搜可能很多人都看到了，又随手滑了过去。这位博主干的是打击酒店隐藏式摄像头的活，一方面教大家怎样保护个人隐私，另一方面在全国各地的酒店里打击违法安装的摄像头。作者逐步岛撰文说，他有很多视频都是现场录制，可以看到帮到了大量正住在酒店里的游客。但这次来到石家庄，博主刘宇才真正见识到了什么叫人间险恶，被堵在派出所里面出不去，你敢信？在刘宇上面这个最新视频中，他们是接到了粉丝爆料后，前往石家庄华强广场附近那几家民宿，在第一家民宿里探测到摄像头的信号之后，敲门获得住客允许，进去找到摄像头并报警拆除。此时，第一个讽刺且恐怖的事情出现了。警察老周一到，三连问竟然全都针对刘宇，你确定吗？怎么发现的？你有资质吗？我确定他是在搞笑，发现个摄像头还要资质，没资质的人不允许发现摄像头并报警。此时他们找来民宿老板，没想到老板一时说漏嘴的话，又一次让在场的人都大惊失色。现在有个问题，摄像头只连着我的手机。几人瞬间反应过来，质疑民宿老板，你说什么？连着你的手机？接下来酒店老板开始了他的表演，说些路由器之类鬼扯的东西。何其讽刺，还指望开酒店开民宿的人自己检查房间内是否安装了摄像头，简直就是在做梦。有人说现场2个住在该房间的女孩长出一口气，必须得好好感谢该博主。刘宇本要继续追问，但警察把老板带走了，并表示该博主不必前往派出所做笔录。于是刘宇准备用下午的时间把粉丝提供的几家可疑民宿里的摄像头全找出来，第二天赶飞机回去。没想到出事了，先是在发现摄像头后，被一男一女2个民宿老板堵在过道里，然后叫来了一大帮民宿老板、社会人士，将刘宇与其同伴逼到监控死角处，辱骂殴打，抢夺拍摄和录音设备。期间有人更是称要通知物业断电，把这2人打死在这儿。刘宇和其同伴被殴打期间，警察终于到了，这才将他们带到派出所。然而更恐怖的事情就在此时出现了。凌晨1点多，20-30号人竟然堵在了派出所门外，声称他们走不了。网友表示，这哪里是民宿，这黑社会吧。最新消息是9月24日深夜，石家庄市公安局新华分局发布通报称，已于9月24日将涉嫌非法使用窃听、窃照专用器材罪的犯罪嫌疑人王某华男27岁，定州市人，王某杰男27岁，定州市人，李某男24岁，定州市人全部抓获。通报还声称，这3人与民宿业主并不相识。警方的这一通报引发很多网友的质疑，有网友说，15号的事，23号曝光，24号就那么刚刚好取证完成，火速抓人。报警后，为啥民宿老板先到？报警后首先来的不是警察，怎么不说？多次报警，但没人接电话不提，民宿老板自称偷拍监控连接自己手机的事也不提。还有网友直言，他们本来就是一伙的。据大陆第一财经9月25日引述部分业内人士透露，在客房内安装偷拍设备者涉及背后灰色产业链。他们在获得客人生活隐私画面资料后，大概率会出售给一些传播不健康信息的灰色产业网络平台，以此谋取利益。此类偷拍和出售他人隐私的灰色生意在住宿业一直存在。有民宿从业者爆料，早在几年前就有同行找他在民宿安装摄像头直播，利用豪华装修和超低房费吸引顾客，直播收益远超房费，稳赚不赔。大陆九派财经曾经报道，前民宿老板小娜化名曝光，早在2017年，他还经营民宿的时候，就有不少民宿同行在装修毛坯房屋时，便主动在房间里安装摄像头，每个房间至少有3至5个摄像头，
并会同步云端进行直播。他说，一些民宿店老板通常会对房屋进行精致的装潢，并将房价定得极低。学校和景区附近的情趣房、网红房、各类主题房是偷拍的重灾区。据小娜描述，有些民宿老板通过售卖偷拍视频或直播观看权的每日收入竟高达5位数。这些人通常都有团队，形成成熟的产业链。民宿老板负责提供拍摄的视频以及直播资源，并由其他人在网络上进行售卖。有网友质疑，在中国大陆，无论是 QQ 群、微信群，还是其他社交软件，一旦有人发布了共产党禁止的言论，即刻就会被封号，群主也会被处罚。但是为什么这些黑色产业链的群能长期存在，不被封禁？令人不得不怀疑，这些利益产业链有中共官方背景支持。新京报记者暗访调查发现，在某私密聊天软件中，存在着大量分享、贩卖隐私图片、视频的群聊。大量用户通过付费邀请进入群聊，观看或获得这些视频。淄博不明气体致咳嗽呕吐，当局称催泪弹被质疑。9月24日，山东淄博周村区很多网友发信息和视频，因不明气体致嗓子疼、咳嗽、喘不过气、头晕，并且伴有呕吐。附近学校的学生紧急逃离学校。淄博怎么搞的？定位山东轻工职业学院，位于周村区，感觉毒气爆炸了，学校已经待不住了，很困难。周村3中也是这样。还有网友称，我们家是在周村米河路丁子路口，瞬间就咳嗽的不行。今早上班一问，在米河路居住的同事都这样，我仓库邻居都多出血了。周村南霸天，一名女子一边咳嗽一边录制短视频说，一家人一晚上咳嗽、打喷嚏，到底什么情况？他听有人说军队放催泪弹，也有人说是化工厂爆炸。25日，周村应急局回应称，是部队训练投放的催泪弹，对人体没有影响。不过，很多网友对当局的解释表示怀疑，多大的催泪瓦斯，能让方圆几10公里都能闻到？这得多少瓦斯？一个军的部队演习打个靶，能让大周村10几万人呼吸困难、咳嗽流鼻涕？反正我是不信，我也不信，还说无毒。我闺女早上起来一直说嗓子好疼，直接是骗老百姓。也有其他地区的网友反映闻到怪味，不对呀，这是山东，我咸阳昨晚也是这样的，难道也搞夜训？陕西西安也是昨晚也是。还有湖北网友怀疑，是不是生化武器？我坐在家都能闻到生化武器的气味，真的好几天了。也有山东淄博附近的网友表示，自己被逼删除视频。今天副频道的最新内容是：中国恶性大麻烦要来了，印钞拉起的 A 股将暴跌回去。习倒车套路，拳脚相加，这些大老板们。转折点，习在这个时候才下定决心，全面就是。您可以点击视频的右上角来观看。一些观众询问如何找到副频道，您可以在我们主频道的首页向下滑动，找到副频道的图标并点击进入。此外，每个视频描述下也有副频道的订阅和赞助链接，我们也会把副频道的视频内容通知发到主频道的社区。我们也在干净世界平台开了频道，欢迎您在干净世界订阅我们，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再会。